这个空调是刚刚修好的，不制热，换了个启动电容好了。大家知道为什么空调制热的时候室外风机转一会儿停一会儿吗？这种现象并不是化霜啊，不化霜的时候它有的时候转一会儿停一会儿。这种情况一般出现在天气不是太冷的时候，如果天气特别冷，有可能它会一直转，除非化霜的时候风扇才会停。如果天气不是太冷的时候，一般在零上4、5度到10度之间，它这个风机制热的时候会转一会儿停一会儿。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空调的管温啊，因为制热的时候粗管是热的，然后细管也是热的，粗管是进内机的，细管是回室外机的。粗管正常制热的时候特别烫，到室内机以后进行散热。室内机有管温，如果管温感觉到蒸发器片的温度特别高，就说明室外吸收热量特别好。如果风机继续运转，继续吸收热量的话，那么管温可能会超出设定的范围啊。你比如说管温如果达到70度，已经到极限了。像这种天气，它管温持续升高，可能达到8到90度。这时电脑板就做出指令，让室外风机停止运转。如果继续运转，管温还会升高。说白了，空调制热的时候，看不看说话的功夫啊，这风机又开始运转了。刚才已经停了啊，但是压缩机是一直转的。说白了，空调制热的时候，就是室外风机通过风机运转，让空气通过室外机片，然后吸收空气中的热量。风机转速越高，吸收的热量也就越大。如果风机不转了，它吸收的热量就小了，室外机片就开始慢慢结霜。所以说室内管温如果感觉到内机片的温度已经很高了，就不需要吸收那么多的热量了，外机风扇就停止运转了。这时系统的压力会相对变低一些，压缩机的耗电量也会降低。这种情况一般定频空调出现的比较多。像变频空调，它会通过室外风机的转速来控制，它可以使风机的转速变得很低，也可以变得很快，相当于相同的时间内通过的风量大小来决定吸收热量的大小。风机转得越快，压缩机转得越快；风机转得越慢，压缩机也就转得越慢。这是变频空调，而定频空调不能调速，所以它只有把风机停止来减少热量的吸收，以保证室内的管温不会超出额定的范围。因为管温高了可能会出现火灾啊，也能造成空调的压力过高，使压缩机超负荷运转。所以在天气好的时候打制热，室外机风扇它是转一会儿停一会儿。像现在这个天气，稍微一转，粗管手就不敢碰它，温度特别高，细管也烫手，说明室内的管温已经很高了，转不到大一会儿风扇就会停。说话的功夫风扇又停了，但是压缩机是运转的，嗡嗡响。说了这么多，不知道大家听明白了没有？如果还有不明白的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